today's words of wisdom. The highest merit is to spread the Dharma will be presented in Formosan and Mandarin with subtitles in Arabic, Oluxis or Vietnamese, Chinese, Dutch, English, French, German, Hebrew, Hindi, Hungarian, Indonesian, Italian, Japanese, Korean, Mongolian, Persian, Polish, Portuguese, Punjabi, Romanian, Russian, Spanish, Thai, Urdu, and Turkish. Formosa, 葡萄牙文美丽之岛，位于环太平洋火山的西北角。因为地层板块运动不断地在进行，形成岛上雄伟的高山、山峦、平原、盆地、海花线，甲一挂奇特的景观。大约18400多种野生生物，住伫这个岛内。其中两成以上是罕见或者濒临绝种的生物。福尔摩沙虽然是一个小岛，上天却赐予一连串惊奇壮丽的自然景观。北起古城镇，甲原住民部落，密密的山脉，美丽的水墙，甲精雕又刻的寺庙，受到因信心的感动。甲对内在天高地湿，以及开悟心地渴望，亲爱的不上师，自问福尔摩沙求道者的众道邀请，分享伊的智慧，甲真知远见。2007年初，亲爱的不上师回应了世界会会员心地的渴望，参加青年庆祝活动，甲来自全世界。大约10000名的世界会会员和贵宾，在福尔摩沙欢庆第一年旧历新年。今晚邀请您聆听青海无上师令人开悟的精彩开示。布施法是上高的功德。1989年2月24日，讲在福尔摩沙中立。Supreme Master Qinghai's lectures are not a complete meditation instruction. Please do not try alone. For free of charge guidance, please visit www.godsdirectcontact.org or contact any of our centers near you. We welcome the Zhongli Community Board of Directors, Zhongli Community Board of Directors, Lin Huan Fu Board of Directors, for our meeting.我们敬爱的青海大法师，各位师父，各位敬爱的乡亲，今天我们在中立市青年活动中心能够邀请我们全省全亚洲最有名的青海法师能够莅临本市来演讲，我仅代表中立市26万市民向青海大法师表示12万份是敬意与谢意。我们今天我们的青海大法师一定要在2个钟头的演讲当中，我们了解我们佛学讲的是因果善恶，我相信我们听讲以后，大家会了解我们如何来崇尚，如何来服务，为地方，为自己的国家，为自己的家庭来做事。所以我常常讲，我们一个人在社会上，假如所有的人，有钱的人为地方多出钱，有力的人为地方多出力，没有钱也没有力的人啊，最少要守规矩。我相信我们的社会啊，有佛学的基础，大家认清我们的佛学，尤其是今天我们的青海大法师啊说明以后，我相信回去以后大家能够多宣扬，
尤其是我今天看到今天来的听众，今天来的乡亲，不但都是年纪大的，年纪轻的，是以小朋友都参加，可以证明我们的佛学啊，在整个台湾，在我们中立地区啊，可以已经渗透到我们的这个所有的这个民众。我在这里也祝贺我们的佛学的发展，使得我们全市全民全市的市民啊尊敬啊，表示敬意。最后，我在这里就祝大家有美好的这个晚上，听好好的这个青海大法师的演讲以后，大家大佛大贵，祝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谢谢各位大德，谢谢我们的道德的市场，我感觉到他很有道德，要关心我们的社会好坏进步。做政府，如果每个官员都有这种关心的心的话，那我们国家当然会富强，人民会回归那个尧舜的时代。刚刚我们市长也有说了，我就完全同意了，他说什么我都同意了。假如说我们人啊，每个人如果有钱的话，那富钱，有力就出力，没有力就出欢喜心，干什么帮助需要的人，这个就是佛法，没有别的佛法的。为什么我们世界啊，到现在还不回归尧舜的时代，没有得到我们要求的那个标准呢？假如说大家都欢喜啊，没有人太穷，没有人太富，没有人太痛苦，没有人也太快乐那个情况。因为虽然我们都喜欢这样子，不过不是每个人都喜欢做的。假如说我们市场都鼓励大家有钱就出钱，有力就出力，没有力没有钱就出拥护的心，鼓励心也好，不过不是每个人能做的，不是每个人喜欢做的。那么简单的道理呀，不过我们做不到。为什么？因为我们忘记了，忘记古人说话。假如说老子说万物同一体，我们不是生出来孤孤单单一个人生在这里就可以活下去，不容易。每个人都应该有父母的，即使没有父母，也应该靠全世界才能够生存。我们不管这个老子说他的神圣意识是怎么样，不过我们知道啊，我们在这个娑婆世界，在这个地球啊，如果没有别人，我们就活不下去了。这个是一定是这样子。好像有医学有几个人，他有做一个实验，把小孩啊放在一个隔开的房子，婴儿啊放在隔开那里，每天给他东西吃，营养就够，空气也有，气氛每天都暖和了，在那里那个空气都好，没有问题。不过没有让任何人碰他，没有让一个人类的气氛和人类的手啊碰那个婴儿，那个婴儿也长大。我们给他多营养东西，他也会长大。不过长大了以后不正常啊，不是跟别的小孩一样，不会笑，不会表情任何的人类的暖和的感情，没有像人一样的那种品质。还有古代的时候有一位皇帝啊，他也有这种实验了，他把一些小孩啊放在那个
灵山里面呢，他不让人呢接近，小孩也会长大，从小放在里面呢，那个东西啊都偷偷放进来给他们吃，不过小孩跟动物在一起住，然后这些小孩也长大呢，奇怪啊，也是长大，不过长大了以后就像动物一样行动啊，语言啊都跟动物一样。所以我们人呢、啊、如果没有人教育的话，那我们不能成人，因为这个社会的恩惠很重大，所以我们真正的要贡献我们的能力的。比方说我们有钱就付钱，有力就付力，没有就欢喜心拥护，看人家做好事利益社会的功德，我们能做多少也要拥护，没有能做多少就也要用心鼓励他们。不要看人家做好事，然后很多人敬爱他，然后就嫉妒，然后想办法破坏，想办法把他的名字弄脏。我们又不鼓励又伤害别人，就是反来任何的宗教的道理的，不是佛教而已。我们这次的新闻呢、啊，我有教他们翻译一些短短的那个每个宗教的一句话给大家参考，有没有看到？嗯，里面佛教、孔教、老教、印度教、回教、锡克教，什么都有。他们的道理呀、啊，是不是很相同了？是。嘿，这个是一小部分呢、啊，让大家有一点沟通的心。跟别的宗教有一点点概念而已。当然我们要了解另外一个宗教的话，那也要花功夫哦，要花时间看他们的经典，研究他们的教主的道理。这个也不是我的本分了、大家相信哪一个宗教都好，如果没有相信任何的宗教，不过相信自己本来的那个善良心呐、本来的智慧，做好事，没有做坏事，帮助别人，上帝或是佛祖也会照顾我们。因为上帝不是我们说造化，不是佛祖了，最高那一等了啊。他不会在乎啊这个名称啊，他不会在乎我们有没有崇拜他。印度教啊有这句话，他说我们崇拜上帝最高的那个行为，就是先崇拜我们的隔壁，我们的邻居。然后耶稣基督也说，爱你的隔壁，爱你的敌人，跟像爱你自己一样，有没有？释迦牟尼佛也说慈悲博爱，任何众生都有佛心。他的意思说我们应该对大家平等的，因为任何众生都有佛心嘛，意思说大家应该跟我们平等。连他说他和众生也平等啊，释迦牟尼佛是最伟大的一位名师啊，他是很出名的，其中一位最伟大的。他还说他和众生啊平等，没有差别，何况我们凡夫。所以我们要学什么宗教，也要知道我们的教主的本意。如果我们互相挣扎，互相诽谤，互相攻击，就反来我们的教主的本意了。何况如果我们有时间、有耐心、有宽容心，
找时间去参考别的宗教的道理的话，我们会发现得到他们的道德的方面呢、一模一样，也是叫人做善事。释迦牟尼佛叫人行善嘛，不是直接人入精进禅定智慧，布施是最高的这个法门，所以释迦牟尼佛放他最前面的。不是释迦牟尼佛讲而已，我看印度教的那个经典里面也有说布施是最高的行为。释迦牟尼佛在《金刚经》里面说布施法是最高等的，那印度教的经典里面也有说一样，奇怪，怎么会这样子呢？是不是他们两个重复的，或是印度教模仿佛教的，或是佛教模仿印度教的，你们认为怎样？不知道哈，因为从来没看过所以才说印度教是外道，因为我们不懂他们的道理，没有看过，又没有尊重的心要看。好，布施法是最重要，印度教那个经典里面也有讲，他说还有说很清楚，说末法的时代，意思说这个时候我们的那个时间是从开天地到现在哈，有黄金的时代，有几个时代的意思。第一个就是黄金的时代，意思说那个时候人心很善良啊，大家都修行啊，道心很高，每一个人都很自在，很通融安详，神通广大，很解脱的，没有障碍，没有绑住，没有因果，没有业障那么多，人的生命啊也活了几百年，有的几千年的，我们看古代的经典都记载很清楚。那过来这一段时间了以后，好长好长的时间，然后就到那个银的时代，黄金，然后银的时代，银的时代就比黄金的时代小好的意思，人呢、生命没有那么长，道德的心没有那么高，神通没有那么广大，那个身口意不那么自在，不是要上天堂就上，因为上地狱就下，不是上下就那么简单的，不是要想到去哪里就一刹那就跑到那里去，要说这样子。不过还是蛮好，人还是活到好几千百年，过来以后就到那个末法的时代了，就是我们说铁瓷的时代，就是我们现在的时代。这个铁瓷的时代，人家用很多铁的东西的，意思是这样子。我们那个黄金时代的时候，宫殿呢、都用黄金做的，用珠宝弄的，珠宝装潢的。这个铁的时代啊，即使我们不用相信经典，我们看了也知道了。我们的家都用铁的和石头的啊，所以我们的心呢也差不多变成那个样子，我们的头脑而已，我们的那个人性而已，我们的灵魂还是跟黄金时代的一样，我们那个族人呢、生生世世干净的，生生世世不生不灭的，那个是不是心呢？心就是头脑的意思，那头脑当然被影响啊，因为头脑是一个气气而已，或多加油啊，多有好的修理的方面呢、它才会长寿，它会工作很好。如果忽略它，加不好的油啊，或是常常不修养它，那它会坏烂，跟气气任何的气气一样，那个就是我们叫人心的，或是人的头脑都一样。我们的族人呢、灵魂呢、本来面目啊就不一样啊，那个不用修养，不会被外面的影响。不过
如果他跟这个身体连在一起的时候，他会感觉到痛苦。这个身体受到痛苦，这个灵魂会感觉到痛苦，因为他们两个连在一起啊。假如说我穿这个衣服呢，我里面就没怎么样了。不过这个衣服啊，如果被碰火啊、烧啊，就很热了，就我的里面呢会开始热了。我身体本来没有热，为了这个衣服啊，它发火了，就里面开始痛苦了。同样的情况啊，如果我没有穿这个衣服就没关系。这个衣服我可以丢在火里面让它自己消的，就我在这里也可以说哈哈没事。不过因为同样的意思啊，如果我们这个灵魂呢、啊、跟那个肉体的衣服连在一起的话，任何的东西动到这个肉体，就灵魂会感觉到。他没有这个肉体的衣服的时候，他不感觉任何事，他不快乐不高兴什么都没有。他自己本来是其光其乐的，意思说他自己是很亮的，他自己是很快乐的，他没有知道痛苦悲哀的情况。印度经典没有说末法的时代，而他说铁池的时代，就是我们现在的时代。这个时代啊，印度的经典也有说布施法是最重要最有福报啊，释迦牟尼佛也说一样啊，布施法是最重要。耶稣基督也劝他们的徒弟啊，听到什么秘方啊，然后出去外面宣传给别人的。不过我们布施这个有一个问题，我们应该有法才能够布施。钱是很简单的，法呢？钱我们都晓得了，法呢？怎么布施法的？讲道理给人家听，讲道理给人家听，这个不是法，这个是道理。法是无可法的，道的意思，道和道理不一样呢。我们应该有这个道不可道的那个，法不可法，名不可名那个力量，那个看不见了、摸不到啊、抓不住那个，我们才算布施法。这个经典没有，经典里面没有这个法。所以自古以来啊，大修行者他们都是以心传心的，要教外别传，不用经典。老子也说道就不可道的了，如果可道的话就非常道，不是真正的道。所以他也警告我们呢、这个道啊不是用于圆讲的。我们的佛教也说禅呢、不是用于圆的，那个就是法。那么不能用于圆又不能讲，那怎么传呢？能不能传啊？我今天看中国的故事，有一个故事很有意思。有一个人呢、他时间到了，就黑白来找他。你们知道黑白吗？不知道哈，等一下就知道。早晚会认识了。除了修观音法门的人，就不用跟他们打招呼。黑白来找他，然后带他去看阎罗王了。阎罗王啊，再查查看看他那个生命的那个故事。哎，不错，你没有犯什么罪啊，有很多福报啊，有布施啊、持戒啊、忍辱啊，就是没有精进、没有禅定、没有智慧而已啊。不过没关系，有布施钱呢，有布施力呢，有拥护心呢，都很善良。OK。让你再上去做人，享受富有权力高等的地位。大家在那个阎罗王的宫殿就替他高兴，拍手拍手。那个人说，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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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hank you. 嗯，阎罗王说你怎么奇怪，怎么 no thank you？ 嗯，阎罗王也懂英文，嗯，然后那个人说，我以前呢也有当过大官呐、啊，有权力了，你有钱呐、啊，什么都体验过了，我知道啊，那些都是头痛而已，嗯。我们问我们市长，有可能他说吃吃，大家认为当市长很好玩呢、啊，不好玩哦，责任很重啊，两个那个都背好多了，人家意见很多，有的时候也不好玩。不过为了帮助人家，不得已不做，应该有人做嘛。所以他说以前有当大官了、啊，现在不要了；以前有富有过了，不要了。啊。妻子儿子也太多了，现在不要了。啊，那阎罗王问他，那你要什么了？啊，那个人说，我只要上来啊，做一个平平常常的人呐、啊，钱够用就好了，给我一个小小的房屋啊，我每天可以烧香啊、修行啊、拜佛啊，我自己有一个很平和的生活，我就高兴了，我就需要这个平和的生活。安心的生活意思哈，很通融安详的生活。我不要那个地位钱呢、啊，不要。阎罗王怎么讲？你们知道吗？他也要去做啊？不是啦，阎罗王也不是那么强迫人家啦。不过他送一手气，阎罗王送一手气，说我了解你的心了、啊。不过这个是超过我的能力呀、啊。钱我可以给你，权力我可能给你，这个安详的生活、安心的和平的生活，我没办法给你。大家懂了吗？这个是要法的，要和平的生活，要安心自在那个生活，是要法哈。所以不是法。才是最高等的，不然的话，钱呐、啊、权力呀、啊、名利呀、啊、都够用了。No， 这些不能让我们高兴，这些不能让我们这个内在的满足的。不过、啊，这个并不是说我们应该不当官，师父的徒弟也有大官、小官、中中的官，啊，什么生意都有。有的人是很匆忙的做生意，有的人也是生活也是很平凡啊，是农夫啊，或是做工啊，工人啊，在工厂工作，有人当医生啊，有人做律师、法师，什么都有，有人开汽车，就是什么都有。他们呢、啊，有钱没有钱呢、啊，活得到这个法不可法了以后，都是很通融安详的。这个才是我们需要的，因为我们都爱我们的自由，都爱我们的 liberation， 真的是自由自在的意思。我们不是需要钱而已，真正的在心里面呢、啊，不是每个人真的那么喜欢钱呢、啊，他认为他喜欢而已。所以你看，有的人很有钱，他就放在银行那里。哎，有可能每天都算他有多少钱呢？他没有用到。如果他很喜欢钱的话，他一定把那个钱用啊，没有啊。所以你们看，越有钱的人，他越神，有没有？好像不晓得该怎么就收齐钱，然后放在那里。因为他们都认为有钱就会富有，会快乐，什么都能买得到。结果越来越发现得到。钱也没什么意思，所以放着。你们不要看一个人他很有钱呐、啊，然后他很省钱呐、啊，他用什么都很省的、节省的。你们认为他很贪钱呢、啊？他的心很窄？不是啦，他根本不懂钱的那个那个作用。如果懂啊，他会用，所以他越来越多钱，然后他。弄更多的生意，然后又更多钱，然后又更多生意，又更多钱，这样子，然后他就在那个钱海里面游泳。
不过有钱啊也很有用。古的时候孟尝君啊，他有很多钱，然后他用他的钱好，他就布施给很多人啊，那个时候钱就很好用的，所以才说钱有用。我们呢有的时候师父有很多钱，然后我要印经典令书送给人家，我是要做什么利益的？有的徒弟是跟师父说，哎，师父你把钱都用光了，等一下没钱怎么办？师父说，哎，要用才是说钱有用，钱是为了要用嘛，所以我们才知道钱有用，不然的话钱干什么？我们都喜欢我们的那个自在的，比那个钱呢和权力多。我证明，任何的有大钱的人呢，他不快乐，即使他很忙，偶尔他也要去独家，有没有？哎，他要他一个人呢，他不想做什么生意啊。在西方啊，任何人呢，那个夏天呢，冬天都有那个独家的时候，他们都逃走了。假如说在巴黎法国呢，那差不多那个独家的时候哈，哎呀，整个城市看见没人了，跟那个孤魂的那个城市一样，他们都走光了。这个巴黎是最热闹的地方，国旗著名，大家都跑来。不过住在那边的人呢，哎呀，独家的时候通通都跑光，有钱没有钱，大官小官，通通都跑到那个很寂寞的、孤单的、很荒野的地方去。表示说，他们那边呢、也真正的渴望空气，真正的渴望自在。他们为了被社会绑住、被工作绑住，他们认为呀、有地位、有钱才好，不然的话，他们自己也不是这样子。他们那边呢？所以他们有钱也不快乐，那有权力也没什么快乐，越来越感觉到被绑架。所以我们才要布施法，布施钱是很重要咯。我们大家如果都随那个孟尝君的话，世界早就变成天堂了。可惜我们都读古人的书，就没有把他们拿出来应用。不过现在好多呢，我们台湾的人很好的，有很多宗派主来鼓励人家应用钱做善事。假如说我们应该感谢这个一贯道的断题，我们修行的人要讲真话，人家做什么好我们就说他说好，我不能人家做坏事给挖出来骂，人家做好事没有拿出来赞叹，这是不公平的事。人家做坏事我们也不应该挖出来骂的，而告诉他以后不要这样做。人家做好事我们应该公开赞叹，鼓励人家，跟我们市场刚刚说一样，我们不能做的话看人家做，我们有这个心拥护也可以了。这个是欢喜心的，不是欢喜心的。或是台湾，或是国企有这个施死会呀、他们也抓那些有钱的人抓回来，哎，你的钱拿给我，我们去做好事，帮忙社会净化我们的国家，利益人民，这是很好。我们佛教的断题也做不少的布施的功德，很多寺庙啊都去捐钱呢，化缘呢，然后把这些钱呢去给那些穷人，这也是很好的现象。那天主教秀当然大家都知道了，他们这个社会的工作是很有功劳的，好的医院啊，好的水哨啊，很多都是天主教徒盖出来。师父在花莲的时候去看那个小孩要生出来那个嘛，你们都知道这个故事啊，一直等师父来才生那个，讨厌那个哈。
啊，去看他们，然后那个医院就是天主教盖起来的，然后那个花莲的议员呢，然后他带师傅去嘛，然后他跟师傅说，啊，师傅啊，这个议员很好啊，我们聊天嘛，等的时候因为外面没工作，他说这个天主教徒盖的，他们就不拒绝任何的病人了，这个他们的主张是这样，不拒绝病人，好的人坏的人，有钱没有钱他们都接受，有钱就付，没钱他们也接受病人，所以他们把这个耶稣基督的博爱的精神呢，真正的广播出来，真正的做得出来，这样子才是真正的宗教的断题。宗教本来应该做就好事情啊，每个宗教如果都做他的好的责任的话，那国家就和平了，不用说哪一个宗教好，哪一个宗教不好，每一个宗教如果尽他的责任就太好了。Supreme Master Qinghai's lectures are not a complete meditation instruction. Please do not try alone. For free of charge guidance, please visit www.godsdirectcontact.org or contact any of our centers near you. 感谢快乐的观众，收看今日的智慧之语。明仔请继续收看《博士法是上观的功德》第二集。接下来请收看无上寿电视台的音乐与歌词，调点新闻后马上为你播出，愿您甲您所爱的人永远平安富足。 We appreciate your happy presence on today's episode of Words of Wisdom. Join us tomorrow for part 2 of The Highest Merit is to Spread the Dharma. Please stay tuned to Supreme Master Television for music and poetry. Coming up next, right after noteworthy news. May you and your loved ones have many days of lasting peace and prosperity. For more details, please visit www.suprememastertv.com/WOW.